211提示下降高度，211可以按计划下降高度。每降低1米，战机风险都在成倍增加。张成良紧握驾驶杆，努力保持战机平稳。其他成员操作设备对外方船只进行取证，在机组默契配合下，感受到威慑压迫的外方船只被成功驱离。那个位置呢是比较危险的，海上鸟击的风险很大，而且那天呢低空天气也不太好。但是我们机组呢一致决定下降高度，按照预定的计划执行任务。我们每一次的飞行，每一次的任务，都是带着这种使命和责任。祖国的利益高于一切。作为轰炸机飞行员来说，国家利益所致，我们使命必达。